Hello， 我是阿贵，欢迎来到数库3C 团。考你各位，80% 的键盘跟100% 的键盘，通常分别是多少个键位呢？其实很多人不知道。上次5块介绍了 Keychron K8 Pro 无线机械键盘 ，K8 Pro 就是一款80% 键位的键盘。而对于统计、会计大量数字输入需求，还有小朋友骑打胶、多人游玩时，就非常需要100% 键位的键盘啦。所以 Keychron K10 100% 无线机械键盘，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盒装内容物有 Keychron K10 无线机械键盘本体、USB-A to USB-C 充电连接线1条、拔键器1个。键盘预装的是 Mac 用的键帽，可以更换随附的 Windows 用键帽。K10 提供较轻的轻量款和铝合金机身款，我们手上的呢就是铝合金机身款式。外观上 K10 跟 K8 Pro 一样，在键帽上撞色的设计为主。K10 相较 K8 多出了独立数字键区域，在传统经典100% 全尺寸排列下，提供更加简洁的外观造型。键盘右侧是 Type-C 充电兼连接孔。Mac 和 iOS 或 Android 和 Windows 的切换开关，蓝牙5.1或 Type-C 有线切换开关。背面除了必须的止滑垫外，还有可折叠式人体工学键盘脚架，拥有0度、6度、9度共3种不同的角度。像我时常在户外各种不同的地方工作，什么星巴克啊、85度 C 之类的，每次桌子的高度都不同，多段角度的脚架真的是很重要。K10 键轴提供了青轴、红轴、茶轴。我们选的呢，就是大家最喜欢的青轴啦。不过 K10 具备了轴体热插拔，支援市面上多数的 MX 3 pin 和5 pin， 只要拔起插上新轴体，随时更换搭配想使用的键轴，让我想起了曾经流行在不同按键的部位呢，使用不同的轴体键盘。学生时期我最喜欢的是黑轴，打电脑也不忘锻炼我的指力呀，直插球，直插球。出来工作后，长时间使用笔电，再一次回归标准键盘，发现需要习惯一下键距跟键程。笔电的键距短，刚回归很容易按错键。这边就来提供一段打字的声音。Keychron 的 RGB 灯效也非常的有特色，使用不透光的 OEM 键帽搭配南向 RGB 灯效，走一种低调的 RGB 炫光感，提供至少15种炫彩 RGB 灯光效果跟4段亮度的调整。如果想要炫光更加的克制，那可能就要选5块那一款 K8 Pro。K10 内建4000毫安时的电量，关闭背光单次可以使用最高240小时，开启背光最高是单次72小时。不过要提醒一下 ，K10 的轻量款键盘呢，只有白光，要选择铝合金款才有炫光的 RGB 灯效。K10 使用的是蓝牙5.1的技术，同时可记忆连接3台不同装置，并使用热键快速切换使用。官方标榜连线距离是10公尺，我们实测无阻隔，最高可以到12公尺，还 OK。另外，蓝牙使用时，我觉得对于猫奴来说有一个很棒的功能，那就是键盘的休眠。蓝牙连接一段时间没有使用键盘，需要先随意按2次键盘就会唤醒。平常我家的猫都会趁我不在的时候来乱。有了这个休眠唤醒的机制，除了省电外，还可以大大减少猫小孩毁灭文件资料的可能啊。Keychron K10 纯净白光轻量版机身，官网优惠3340元。K10 炫彩 RGB 铝合金机身材质，官网优惠3990元。键盘除了选轴选 RGB 之外，1对多还有 OS 跟 Windows 的切换也越来越重要了。好啦，来公布一下，通常80% 的键盘应该要有87个键位，而100% 的键盘呢，则是约104个键位。当然，市面上也有不少拥有更多键位的键盘，提供多媒体或者是多工操作的使用。以上就是 Keychron K10 无线机械键盘的开箱体验。我是阿贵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